资金再寻出路，到哪里去了？资金到哪里去了呢？个股轮动的相当的快速，千万不能像无头苍蝇一样，要怎么样？快、狠、准。老师不要啦！欢迎收看《老师不要啦》，我是品君，我是周董。周董上周给的股票像是金刚还有宝一哦，还继续涨停绩效好成这样，不在乎吗？我当然在乎啊！如果呢周董的股票可以让荧幕前的始终的粉丝赚到钱的话，周董呢希望你们按赞因为呢当你们的支持呢，周董下次再找股票的动力会更强大。那品君就不用管他了因为呢说实在的，我们呢就是要让大家赚，不是要让品君赚，对不对？那品君你在乎什么？我在乎的其实是有多少人喜欢我的眉毛真的我说呢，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有多少人呢按赞赞同你，相对的就有多少人呢他背后呢是讨厌你的。这句话我有听过，就是有多少人喜欢你，就有多少人讨厌你。对，不然大家帮我一个忙，就是不管你喜欢我还是不喜欢我，你都帮我按赞，然后我除以2就知道有多少人喜欢我，多少人讨厌我。这一点数学我还是会的哦。哎呦，我觉得你这样子很有心机耶，你这样是不是在骗赞啊？诱拐大家反正呢，大家呢按赞或者是有问题的时候，欢迎留言来问周董，因为呢股票是不等人的。没错没错，大家要按赞就是来鼓励一下我的自信心，后置的用心，还有周董选股的用心啊。那接下来你们刚刚说的问题可以留言以外，还有散户问题大家也都在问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散户不要问。本环节会由兔女郎扮演散户，询问小恶魔老师散户常关心的问题。散户的第一个问题就要问到近期很夯的汽车股咯。裕隆和中华昨天是爆量，今天上涨，所以是诱空吗？那汽车股可以追高吗？要做好这些股票的话，平均不可以急啊，不管它爆不爆量，现在连续的爆量呢，表示有人气。那有人气呢，人气可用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你一定要审慎的切入尤其是裕隆跟中华，绝对不能追高。如果一追高的话呢，绝对短套。所以呢，10日线呢就是一个依据，拉回10日线呢，你想要买可以再买，可是记得当呢再度过高的时候呢，如果没有办法连续喷出的话，还是要先出一趟，也就是呢锯齿状的来回做。上次周董有说军工股会成为主流，所以像是雷虎还有合成，他们拉回的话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找那个买点？其实呢，这一波的主流中的主流就是雷虎，它的确呢已经接到了无人机、直升机的大单所以呢，有业绩的股票基本上呢，它是不会涨1次2次的，也不会涨1天2天的，它就是呢按照它未来的业绩做一个大成长。记得40块是一个关卡。40块绝对不能够跌破，力守40元整数关卡的话，对不对？它会再过高。可是呢，这次过高呢，就不会像之前的用喷出了也就是呢，我刚才跟大家讲了，随着业绩呢慢慢的垫高，震荡拉高，记得40块不破，守稳10日线，这就是最好的切入点。合成的话，现在呢还没有正式有订单可是呢，它的防弹衣呢，未来的想象空间呢，反而是什么？比雷虎还要大，所以呢，反而呢，低价的合成如果呢有拉回力守17块，这样的股票呢，值得大家好好再做一段。哇，谢谢周董详细的分析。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开箱环节的乡民接招吧。来到开箱环节啦，先帮大家偷渡一个问题，周董。近期盘面上那个类股轮动这么的快速，我们的选股策略到底要怎么因应它？行情呢的确超乎想象，抢钱要不要快？抢钱要快，但我动作好慢。抢钱要快，所以呢，既然是抢钱行情的话呢，基本上呢一定呢有所本，不是说呢它的业绩要特别好。现在的股票是不是都在低档？对，要找爆量的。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华星光、联益光，还有呢三幅画，我们是怎么找的。哇，周董已经先把今天开箱的亮相咯，所以第一档我们要看到到底是什么光呢？刚刚已经说光，那应该是光通讯概念股这一档呢，它转股有成，它下礼拜就要法说会了，所以呢，它的市场预期有利多，所以连拉了3根涨停板。现在呢，华星光呢就是它最成长的时期，可是呢，
你还是要勇于切入啊。因为呢，一家好公司的成长，我常常在讲，不是成长1天，也不是成长2天。所以华星光呢，在爆量的第一天，也就是这个礼拜二，我们就适时的切入了。原来一档股票呢，它不需要呢从底部慢慢买，而是需要什么？需要它在爆量的第一天，你呢就已经知道，然后呢早就锁定它了，适时的切入就可以赚到这样的波段。光学股它也是发展了利基型产品，而且继今年第2季毛利率 44.76 创高后，第3季又继续往上。联一光呢，过去呢说实在在光学股方面啊，它算是呢比较冷门的，所以我就是抓什么自己利基的。大家都知道说呢，未来呢会有所谓的电动车，或者是所谓的自驾车。那想想看，电动车跟自驾车，他们的 AI 是利用什么样的情境，可以呢帮我们把车子驾驶的好好的一种镜头。可以切入 5G 概念的镜头，就是联一光。最后一场周董带来是化工族群而且它其实前3季的 EPS 已经超越去年全年。再来说到台积电也透露已经拟定未来5年的永续运作计划，这个部分它会收回。一句话嘛不能讲了解吗？讲到哩哩啦啦，歪哥兼起抓周董告诉大家，这张股票呢，三股化，它就是台积电的一个合作的伙伴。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到说呢，很多人想说呢，台积电呢未来要盖厂区，对不对？就跑去买所谓的一个设备股殊不知你觉得设备用1次而已所以还是要设备买1次而已可是呢，每一片晶圆做的时候，每一片都要用3幅画，算得出来吗？了解吗？这样的成长性比卖1次设备还要大得多。所以呢，既然呢现在呢刚刚出量，刚刚起涨，对不对？我们适时的切入3幅画，为的就是它未来能够吃到台积电所有呢量产倍数的订单。周董这次带来这3档都很厉害，接下来我还是要你最厉害的那档压箱宝，所以我们就赶快进入压箱宝环节吧。今天这一档盖牌的6开头的，它属于半导体呢比较呢上游部分。当半导体的乱流过后呢，总是有好的公司依照自己呢成长还有呢研发的能耐，现在呢要从谷底爬上来。既然呢它在谷底又量慢慢的递增的话，我认为啦，这张股票呢值得我们呢中长期拥有。想要索取这档压箱宝是谁吗？记得加入周董的 Light 跟 Telegram 寻找答案喜欢我们的影片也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老师不要啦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